西奥尔良机场一名乘客打开了飞机的紧急舱门并跳下飞机，落至停机坪后被送往医院。事件发生于刚刚过去的周日晚上7点40分左右，在 Louis Armstrong 国际机场，一名男子打开了西南航空飞机的紧急舱门，爬到了飞机机翼上后跳了下去。周围的地勤人员发现并控制住他，直到警察到达机场。该航班已被取消。据悉，该男子来自 Atlanta， 38岁。警察表示，与其对话时，他语无伦次，对周围环境没有太多认知，推测该男子可能患有精神疾病，没有恐怖主义倾向。目前已将他送去医院进行检查，截至周一仍在医院接受治疗。天下卫视记者编辑报道，